再让你开腾势 N9半年，可能你都不知道，咱 N9左边这一块还是有一个小储物盒的，但是你没装这个硅胶垫之前，可能它这里就是一个异响来源。而且毛毡材质啊，你也不可以放一些湿了水的或者是锋利的物品，那很容易对这一块造成刮痕。那这个小配件就是为了解决刚刚说的那些问题，让咱开车啊不会再产生异响，让咱原车的一个毛毡材质不会受到一个刮痕，同时装上去之后啊不会影响你证件和正常的一个使用。看它装好之后的一个贴合度是不是都特别的一个饱满，而且它这个小硅胶垫的材质呢也是这种液态硅胶的，你脏了可以直接拿下来用水冲洗，而且非常细节的一个设计啊，它这里都有配备的这个菱形的防滑设计。如果你们跟我一样，那这一块也会经常放一个这种小东西的，那这个无损安装的这个证件和硅胶垫可以提前给它安排上。抄作业的啊，给你们分享在视频左下角喽。